这真的太可恶了！桶子里面都是重油，就在大象石的前面，太可恶了！真的很夸张哎，整个水都是重油吗？好臭。那这是谁呀？哇，这是油呢！你把它收集好。哇，都是油啊！你放着，那里有写船舶用油。都是这种这个会弄脏船，但船长说没关系，赶快捞起来。